嗨，有缘的朋友们，欢迎来到露营生活简化的 YouTube 频道。今天想跟大家分享最近新购入的焚火台、正木跟木克力。我在露营时实际使用的状况与操作，来做个记录，希望大家喜欢。而现在看到的这款焚火台呢，是轻量化的不锈钢网架，整体来说还蛮方便架设的。四支脚架跟正方框是一体的，我们依序把它打开就好。网子是细木的不锈钢网，这样就不用怕木炭啊、木屑落地，然后去伤害到草皮。这个角落有固定插扣，我们就直接把它插入管口，就固定好了。下面再加个隔热防火毯，我想露营营区内使用大致上都不会有什么问题。再来看到的是正木，那正木是打算焚火，所以购买的。主要是可以挡风啊，还可以吊气化灯，跟勾一些工具、铸铁锅等等。拆开外包布，正木主要支撑柱有3根，敲入选定的地方就可以了。那今天营地呢，土比较软，打深一点。那总高度的话是70公分。那如果需求要有隐私的，那也有更高的款式，当然价格也就嘿嘿嘿。插入吊挂架呢，就能够挂一些工具啊与铸铁锅，还蛮方便的。那还有一个原因呢，就是也有灯架，可以让我去挂我的气化灯。那这次营地提供的木材呢，没有很干，我用带来的木颗粒呢，来帮助引火。铺一些在钢网上，我用沾食用油的卫生纸来当火种。不一样的氛围气氛。要是还没有试过的，一定要找机会玩玩吧。秋冬露营不可缺的。隔天一早，先用火箭炉来煮一壶热开水。那我这次带木颗粒来当燃料，一小节这样，外出就带1罐，来代替目前还没有第2炉的状况。直接倒到火焰出口下，那这样的量大约可以烧50分钟。昨晚引火时，木颗粒呢被当丢丢乐在玩，所以就只剩下半罐啦。老样子，卫生纸喷食用油，之后就放着等就好喽。红火火焰锅底焦黑积碳难刷洗，在所难免，所以要注意自己的爱锅。
今天跟大家分享最近购入的露营用品，那实际在露营时的使用方式跟过程。那希望大家喜欢今天的影片，我是景化露营生活，我们下次见喽，要记得订阅哦，拜拜。